我叫杨浩远，29岁，来自上海。啊，孟老少，两位王老少，杨浩远，欢迎。这位是世纪家园交友网站向我们推荐的男嘉宾。24位女生对杨浩远印象如何？请考虑。请选择。听说上海的男的给妻子做家务，这是真的吗？上海男人会给女孩做家务，但不是说我很喜欢做这个事情啊。那我们一起做吧。我喜欢珠宝，就成了珠宝商，然后我喜欢金融，就去做了私募。你告诉我今年你多大？我今年26岁。你26岁，你的那些钱都打哪儿来的？我不是有钱人，但是我身边有很多有钱人。途牛旅游网提醒您，非诚勿扰马上回来。途牛旅游网提醒您，非诚勿扰精彩继续。你是爆灯是吧？啊，不是第一个印象吗？按错了是吧？好，第一个是支持，他以为按红的是支持一下，这个是来强烈的好感。对对对，我来单独辅导一下，我来单独辅导。他还不太知道，我从来没见过这个，我从来没见过这个。他是游戏规则还没弄清楚。你要不喜欢的人，你不想再跟他聊了，就按这个，啊，不好意思，不好意思。这个呢，是你觉得就我知道，我知道，就我就非跟他走不行了，就我要的男朋友就是这个样子，就这个 ，OK， 好，来恢复一下。14号。啊，我想问一问啊，听说上海的男人做家务。他说什么？上海的，上海的男的。这人是上海的。上海的，对对，听说上海的男的给妻子做家务，这是真的吗？上海男人会给女孩做家务，但不是说我很喜欢做这个事情啊。啊，那我们一起做吧。他说这可以，他邀请你跟他一起做。对对对，我以前有一任前女友是日本女生，所以我以前是不做家务的，然后我一直以为啊，日本女生，你交了朋友以后，你就可以哦。不用做家务，他会做了。其实不是，他说：“哎，家务你要做一半至少。”我就开始做家务。也就是你突然发现，你年轻时候看的所有的日本片里面都是骗人的。都是骗人的，都是骗人的。我想说一句，哎，9号在日本待过。啊，对，日本女人做家务的程度取决于你赚钱的程度。对，这我听到是这样的。江夜婷对她的印象？嗯，我觉得印象还蛮好的，但是我觉得她兜兜那是什么？那是什么？小熊吗？啊，这是我好朋友。他小呆，然后你去到哪里都要带着他吗？不是不是，这其实是一个充电器。然后呢，我今天正好带过来充电。然后我觉得他挺可爱的，有幸可以牵到女生的话，我觉得可以送给他也很好，因为我经常带在身边的一个。哦，对。好，看第一条片子。八尺大汉，萝莉心，横批，萌萌哒。我是杨浩远，我现在自己创业，做了一款社交 APP。我觉得网恋这个是很正常的，而且是社会发展必须的一种行为，会成为一种常态。我觉得我的颜值曾经达到过巅峰，在家里简直是末尾。如果说你们看到我母亲和我外婆的照片的话，我继承了他们60-70%。随着我年龄不停的增长，这个百分比不停的下降，成反比。这个人其实是一个挺懒的人，那个时候就选择了住酒店。我又是一个挺有危机感的。开了饭店，做了日本料理，去了西班牙，办了移民，办了绿卡吧。我们公司的小伙伴们知道我要上《非诚勿扰》，哎呦，明天老板要被拍了，哎呦，明天我穿什么衣服？我说跟你有什么关系呢？你们来赌，最后留几盏灯？是全面还是一盏、两盏、三盏？我想两三盏，总有吧。最后那句话是开玩笑啊。刚才看到，我觉得大家特别吃惊的是看到你妈妈的照片，
啊、对对对，还有一张是他，还是我外婆，外婆，对，外婆，美啊，都，你看我没有遗传好，我没有遗传好，你就够幸运了。你看刚才那个天津人，他自己说的像驴的那个，跟他妈为整容的钱还在那儿吵。你是你家里面的独子吗？对对对，是的，是的，是的。就是你们家里的是不是女孩都长得特别漂亮？我爸爸那边的话，基本上生的全是儿子，我家香火特别旺。生不出女孩我们这种都生了女孩的，就是香火都特别不旺的对，我们三个生的都是女孩我看刚才那个话的意思是这个我不太懂啊，是不是有些显性基因隐性基因的、哎就是、说不定你要生个闺女的话，说不定你妈妈你外婆的那个优秀的基因会在你的女儿那一代显现出来。你反正你已经长残了。我爸那时候为了鼓励我，他说你快点结婚，这样好吧，生一个小孩1000万，生两个小孩2000万。我说我不是这样为了钱才会生小孩的人。然后他一辈子生了好几个了，1000万，哇，那么有钱。开玩笑了，开玩笑，开玩笑。他为什么不生？是因为他爸并没有这个钱。导演跟我说，我们也有一些女嘉宾的妈妈、什么外婆长得很好看的，我们来出大屏看一下，看看谁能认得出来是谁。来，哎，这是胡云云的妈妈，是不是？这个是梅青，是你妈多大年龄啊？我妈妈就当时生了我，大概那个时候是1岁吧，2岁。哦、妈妈年轻，这是她的妈妈啊！对对对对对。这个也是是吧？哎，对，这是外婆，这是外婆。外婆其实跟那个张柏芝年轻时候，我觉得你外婆比你妈妈长得还好看。对对对，是。其实那个年代的人，他有一个另外一个气质，气质不一样。对，今天看起来就觉得很比较稀少。没听。刚刚你有看到我妈妈的照片，那你觉得我有遗传到我妈妈的良好的基因吗？基本上你妈长得这么好看，你一定不会差。谢谢。这是会聊天是不会聊天的？还可以吧，我觉得是。还可以，还可以。你妈比你漂亮，你没你妈漂亮都不行，这两个都不行，这两个都不行。别丈母娘得罪了也不合适。一号，你在那个维斯尔说你可以接受网恋，那你之前有谈过网恋吗？这个最早接触的时候 ，QQ 算吗 ？QQ 其实都有过，应该是读高中的这种时候。那你这样的话，那以后的话，如果你有女朋友了，你会不会在朋友圈上随便认识一个女生有好感的话，你就会跟她谈，会吗？这个我觉得很难讲会和不会，就好像你会不会因为马路上看到一个女生，然后你认识她，她只是一个认识的渠道。就是如果是你是会一个做这样事情的人，无所谓是哪个渠道，你可以有各种渠道。对，我是这么认为的。好，22号。因为现在好多年轻人都热衷于创业，我特别想知道，就是您开始选择自己创业的初衷是什么？然后你为什么会选择这样一个社交的 APP 作为您创业的一个项目？因为我自己本身属于那种社交软件用的也比较早，然后我就觉得现在的网络，因为没办法，就像很多女嘉宾她们会担心说，哎，这个网络网恋是不是合适安全？其实有个很大的问题，因为是大家觉得这个东西虚假的东西可能会很多，很危险。那我自己用下来，其实我也觉得很危险啊，就好像哎，这个女生她其实是这样的，但见面了以后发现她根本不是这样的。对，现在的那个手机啊，各种软件非常发达，美颜相机一照都漂亮，各种 P 图软件，我们面试导演组的那些导演们，他们就在讨论。我也通过节目呼吁一下，有没有这方面做这方面开发和研究的那些科技人员，能不能研制出一种软件，把 P 过图的那些照片放进去之后，它就立刻能还原成原来的样子。美颜相机用的多了，真的是叫自欺欺人，带来很大的问题。比如说，为什么那么热衷于整容？其中原因之一就在这儿，你看过自己那个样子，你真的就挺难接受自己那个现在这个样子。我就觉得这种美颜相机，当然你要说哎呀我们不要用这，那是肯定是不可能的，但是这东西用多了真的也有问题。看下一条。我一共有10段感情经历，所有的男嘉宾都是3段感情经历，有点奇怪。就我其实也不是黑他们，但是我觉得3段好像每个人这么整齐也就是有点少啊。我也交过韩国的、日本的、意大利、中国混血的女朋友，
其中对我印象比较深的就是我的日本女友，她和我讲过她和前男友的故事，但是我听过以后就会胡思乱想，即使表面可以接受，但是内心依旧会有阴影。日本那边的话，恋爱就是为了寻找一个合适的结婚对象，并不会说我有时段这个人就不靠谱。我觉得恋爱中最好不要考验对方，人是经不住考验，你要考验人，你势必就会玩弄人性，与其去考验人，还不如去更多的去相信人。我喜欢甜美的、善良、安静、文艺，臀部现在对我来说是更吸引的一个部位。现在场上二十四位女士自己觉得自己臀部长得最好的举手，我们看一下。演得很好，大家都很客气，都不好意思。你觉得自己长得不好？那个九号他把手一抬，我以为就是撩头发。不好意思，非诚勿扰史上最美臀部是2010年的时候，我们场上一个女嘉宾叫吴美婷。他站的位置大概就在13、14那个地方，他一走出来的时候全场都惊呆了，就是因为他的臀部的线条。十四号，你说了个你谈过13次恋爱，我还是年轻，所以我想有真的真心的谈恋爱，所以我觉得我给你不配合你。我可以解释一下吗？你当然。对对对，就是我想这不是一个范例啊，但我你慢慢说，人家中文不太好，慢慢说。我谈恋爱是从16岁开始的，我现在29岁，所以平均一下其实并不是特别多，一年才一次，当中要休息1年2年。比如说我现在其实，你为什么当中要休息一年呢？心力憔悴啊，太累了。那前面得累成什么样啊你？我的天哪，孟老师求不黑。合适的话，我觉得这个东西，爱情这个东西其实跟时间没有很完全挂钩的一个关系。对，是这样的，不是说谈得多，我不是一个特别花心的人，我其实还是蛮一看就是不花心的。七号男嘉宾，你刚刚那个短片里说，你不能接受你的前女友跟你的现女友跟你聊她的前男友，但我个人的话，我是一定会问的。你连细节都要问吗？他说的大约我猜，我不知道说的对不对，你大概听不了的就是那些细节，对吧？生活中的细节还是会讲，如果他讲到前女友的好，我会暗暗的在心里面想着，我要学一下。然后如果他讲到不好，我就觉得，心里面就觉得，怪不得他这么爱我，就会有那种感觉。这个心理好奇怪。我们来分析啊，他每个人的想法不一样。你们在恋爱当中，你们的男朋友当中肯定都有前女友，你们要不要知道那些细节？那比如我先举个例子啊，比如说你现在是我的女朋友，是吧？为什么？凭什么？你不能是我女朋友吗？好，我现在是你的女朋友。好，好吧。现在呢，这我就要问你了。那个你以前有没有女朋友啊？有。她那个长得比我好看吗？比你漂亮多了。我太高兴了。哎呀，我一定要好好努力长啊，长成大那样。不是，那再反过来呢？那不行，长得特别丑，哪有你好看呢？心里说不行，不舒服啊。你这样对你的前女友不好，将来对我也会不好的。这个事儿，我们听一下子黄汉老师的讲论。作为女性，这个是我想象啊，我在有这种感情交往的时候，我也会很想知道他跟前任是怎么样，有什么样的细节，但是那纯属好奇，就是想知道人是什么样子的，跟我没什么太大的关系。当然我也会有嫉妒啊，有焦虑啊什么。现在我是你男朋友，你是我女朋友，你问是吧？说你以前女朋友打不打牌啊？我说打，打得好不好？我说打得比你好。你不可能，我跟他PK一场。打漂亮。我是这样的，以我的经验来说，我要一个女朋友，她在我面前讲她的前男友怎么样，如果她在我面前说她的说这个前男友如何如何不堪，样样不如我，我会觉得她人品有问题。万一说不定哪天我跟她分了之后，她在下一个男人把我也形容的各种不堪，我听不下去。但是她要说那个各种好，那我心里有区分，所以最好就少聊这事儿，就是少聊这事儿。这就像一种痒，你知道他也没什么好的结果，但是就得挠挠。反正我们建议，这个为了和谐的这个关系，少聊，少聊这事。八号，如果你现在谈了一段新的恋情，
你会跟你的前任女友还会联络吗？基本不会。基本是什么意思？基本就是我前任女友里面有大多数90%都不联系，也有10%就是救急。可是你们在一起过，怎么会还是可以成为朋友？没有，我觉得一般。我的经验，我个人的经验是，我在一起过，我跟你分手了，一定不能成为朋友。如果能成为朋友的话，只有一个比较大的可能，就是通过时间，你超5年6年以后，你会发现，哎，你的心其实可以放平的。明白。我想问一下，8号你是怎么做的？我绝对不会跟以前的男朋友任何的联络，然后我也不许我的老公或者是男朋友跟以前的女朋友联络，完全不行。但是他刚才讲那，比如说那个女生，突然遇到个特别急的事儿，是吧？特别。危急的事情，他忽然就找他说，咱10年前谈过恋爱，现在有个事你能帮我个忙吗？你说他联络他行不行呢？不行不行。那种工作上的也不可以。他要欠他钱要还钱给他行不行？不要还了，那点钱算什么呀？对啊，不要还。我在想，如果那个你的那个男朋友跟你在一个公司，俩人在一个公司上班，你们俩谈恋爱崩了，是你走是他走啊？他走。我走来看下一条片。浩远是一个非常注重细节的人，他每天都花很多时间打理他的胡子。他每次跟我们去 KTV 的时候，他只唱一首歌，而这首歌可以整整唱一年。浩远是一个非常体贴的男人，每一次住我家，第二天早上起来，他总要选一件我的衣服穿走。但他体贴人的地方就在于，他从不选我最喜欢的衣服。杨浩远，我们会为你亮灯的。最后留灯的19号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了。哎，19号留灯愿意跟你走，如果你愿意，过去带他从这儿离开；如果不愿意，表示感谢之后你自己走。你的选择是，恭喜你们。陈杰，之前在节目上一直没有跟女嘉宾有什么互动，最后他为我留灯了，我们观察了一下，我觉得 OK 是我的菜。关于男嘉宾恋爱次数很多，其他女嘉宾会有所建议，但是其实我是一个极简派，我觉得他经历过那么多人，他才不会被各种新鲜的事物所吸引。我们可以在接下来的时间里面多交流，因为我觉得我们感觉两个人的性格其实也蛮合的，因为有很多东西可以聊。让我们和途牛一起去马尔代夫吧。有请下一位男嘉宾。